两姐妹嫁两兄弟，远嫁大山的生活。是啊，说喊个先弄那个鸵鸟卷，鸵鸟跑出来了。那得底下去看看柱子带过去噻，那边不然拿啥子来呀？走，看柱子。这个过去有边柱子，哪里？到修它就把抬过去。走噻。拿锯子去锯。走走走走走走走。走，快点！走吧走吧。又在去整鸭子。你想不想吃？想不想吃烤鸭？吃过烤鸭腿。吃过烤鸭头吗？改天喊他们弄哈。这个对不对？短了，多短差不多嘛。那个蓝起那个环起那边噻，个。啥子你两个？这个拉得起来。那不臭的啊，这点。一根柱子都捞不起它个。只是你总是欺负我，你记着了你们心。够了两根。大爷，你不要过了，这个水都漏出来了。现在这就怕弄到个洞啊！等弄出来又把这接起。把弄完都要这个皮哦。让它卷大个活动。哦。底下给你灌。啊？底下给你灌。小罐头。这鸵鸟噻，这两天怕热得不得了哦。你拿板子给它冲上嘛。刚洗过澡的哈。看你拿着多轻松点，这个要喊饿了。几斤嘛？至少10斤嘛。去年子还小的时候，哇，直接飞出来，慢起按了几个波才把它按回来。这个鸵鸟是我们从四川买回来的，爸爸妈妈在老家养着，费了不少劲。妈妈说跟养一头猪差不多。哎，就这样子了，那个刚大的，可以。刚买回来的时候20多斤，现在估计200斤。太热了，洗个澡，洗个凉水澡多舒服。有啥子？抓鸡呀！抓鸡干啥子看嘛？呀，我在这边看。抓嘛，快抓！我在他们玩呀。我想吃。玩，我在玩。来吃饭。把帽子给它取了嘛。这就是为啥哥哥弟弟性格超级好的原因，因为有个性格好的爸爸。爬上去。嘿嘿。热不热哦？不倒是热。不倒是热，热倒是不。晓得小哥不眼吃了才走。走，我们回去吃西瓜去。啥子？奶奶。这就是向往的生活吧，一家人在一起，开开心心。看腿腿儿，他们的爷爷是怎么干大？你说我不长大。我还没长大你就这样说。当真我，生气。你说他长呆了，你说我长给看。你说你长不大你。我问点哈，问多哈。那有切哟，西瓜哟。来一个这个。多少钱？你来嘛嘛。包。哦，可以啊，这个西瓜好便宜。 2块5。哎，还可以嘛啦。哎呦，红的好。爷爷给你。谢谢。看得好，不错。这个还可以。看不看？我平时得给兔儿吃。有吃吗？